南加州持续干旱，很多植被枯死，大风大雨来袭，造成很多的树枝断裂，并且砸毁了屋顶，还有汽车。这些损失该如何处理呢？来听听林大卫保险智库的分析。加州常常有大风，当风暴来的时候，常常就会把这些树呢刮倒在隔壁的屋顶上，或者邻居的车辆上了啊。我记得在2011年的时候，帕萨迪纳大风灾的时候，我们就经历到许许多多客户的这个一些纠纷啊。纠纷是什么样呢？就是说，举例说，我们家的房子，我们家的大树呢，这个大风刮来的时候，刮到邻居，把邻居的车子屋顶砸坏了。邻居呢就跑过来吵架啊，希望我们来赔偿对方啊。事实上，保险公司的立场是这样子，所谓叫 acts of God， 上帝的作为。如果是一个正常的风灾，我家的大树吹倒砸到你家的屋顶的时候，你事实上你不能跟我吵架，你也不能叫我保险公司勒赔，因为这是上帝的作为。所以你自己的房屋保险啊，只有甘心认命来赔偿你所有的财产的赔偿了。但是也有例外的啊，举例说我们讲的孤死的树木。如果孤死的树木，你家的，因为我们现在有很多孤死的树木，因为这个旱灾的原因，树木已经死了，所以大风一吹呢，或者是大雨一来的，土壤一松，这些大树就倒塌在隔壁的屋顶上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就有责任了，因为这个不是上帝的作为，这个时候是因为孤死了，你疏于保养，你应该把大树砍掉，所以造成邻居的事情。邻居一旦告上来的时候，你家里的房屋的责任险应该去理赔对方，当然你的保险会有一些记录了啊。所以我们在这里特别呼吁民众啊，你可以检查一下自己家里大树啊，或路边，如果是或者是隔壁邻居有一些孤死的大树，你不妨用一个书面通知啊，或者是 email 告诉他，你家这棵大树你必须要修剪了，因为已经孤死了啊。这样子的话，你有通知过他，一旦这个风灾来了，他的大树压倒到你自己家里屋顶的话，你就可以去根据他的保险公司来理赔了啊。这样子的话，你的保险记录也不会留下一些污点了。一般来说，如果这个大树呢压到停放在旁边的车辆，对方的车辆的话，通常呢是由对方的汽车保险来赔啊。但是如果汽车保险只买了这个 liability only， 只有半保的话，那有无补于事了。